不远的地方，曾经有一座荒废的城堡，那里曾经住着一位王子，他养着一只小狗。有一天，小狗死了，王子非常伤心，于是他发布了悬赏，愿意给能复活小狗的人一切。第一个雨天，一个巫女来了，她用她湿润的手摸了摸小狗干枯的身躯，小狗的皮毛立刻变得柔顺。巫女说：“我要这座城里最美丽的蓝宝石。”第二个雨天，一个养鸟人来到了这座城池，他从随身的怪鸟身上取出一只黑色的羽毛，轻抚小狗的头颅。小狗恢复了呼吸，它并没有醒来。养鸟人说：“我要这座城里最聪明的仪器。”第三个雨天，一个裁缝来到了这座城池，他拿出一块白布，将小狗包起。下一个猫头鹰鸣叫的雨夜，12点钟声响起时揭开白布，你会得到你想要的。裁缝说：“你有没有见过我2个姐妹？一个穿着东方的服饰，手掌潮湿；一个养着一只怪鸟，喜欢停在死人的头顶。”王子说：“没有。”裁缝离开了，走之前，他说：“我要一颗金色的心。”那天的雨下了一整天，夜晚来临时，窗外的猫头鹰开始鸣叫。第1声钟声响起时，寂静多日的城堡里响起了小狗的吠叫和王子的惊呼。第12声钟声响起时，一切重归平静。第2天，仆人们去叫王子起床，看到王子的床上湿乎乎的，一块白布盖在上面。他们掀开白布，看到静静躺着的王子，他蓝宝石般的眼睛紧闭着，黑色鸟羽编织而成的王冠戴在他的头顶，金色的花朵绽放在他胸前。王子已经没有了呼吸。